欢迎回来，2021最后一晚 Focus 全球新闻。在这个封关的一天，中国大陆外贸报喜，上海的港在这一年封关交出非常漂亮的成绩单，它年度的货柜量那么达到4700万标准箱，连续12年在上海的货柜吞吐量全世界第一。明年从元旦开始呢，是 RCEP 的大日子，有15国包括中国、东协、日本、韩国在内，他们签订的这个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协定上路了。中国跟日本是第一次建立自贸关系， RCEP激励了整个深圳外贸园区，现在开始接单畅旺，连夜赶工，有的企业呢已经接单接到明年3月底，所以酝酿农历春节生产线绝不停工，必须持续不断的赶交订单。饮水人穿着格雷服登上外籍货轮指引入港，自从疫情后，大陆所有港口几乎都实施了闭环管理，一线作业员上下船必须受严格管控，上海港为了维持货物进出口效率，加派人力轮班。我们遴选了120个同志，我们把所有的力量都投入到这个疏散，整个疏散过程当中，我最高的一天我们疏散了船舶194个首次。缓解塞港问题，货物和人员检疫上也利用提前申报方式预先作业，在船舶靠港前给他办理好相关的预检手续，从而保证船舶到港之后就可以立即开始开工作业。所有流程强调效率，上海港的努力也在2021年封关前报喜，预估整年度货柜吞吐量将达4700万标准箱，连续12年位居全球第一。我们的航运货物保险已经占全球的第3位啊，已经超过了我们国家的香港啊，我们的在上海的海事仲裁业务占到全国的70%。航运各项指标成长，大陆要凸显在疫情下仍稳住了外贸成绩，而2022年元旦起又将迎来对外贸易重要里程碑，那就是包括大陆在内15个国家所签订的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协定 RCEP 要正式上路。中国率先完成协定核准，率先提交核准书，为协定如期达到生效门槛起到了积极的推动作用。当前协定实施的国内准备已就绪，701条约束性义务均已做好履约准备。其中让大陆最期待的莫过于和日本首度建立自贸关系，大陆将对日本大多数电子电器、机体电路、汽车零件等实施零关税，日本则对大陆全部机电产品、纺织服装和水产蔬菜等给予零关税待遇，最终86%日本出口到大陆的产品将实现零关税，同时大陆出口到日本的88%产品将享受零关税。从日本进口的这个葡萄酒啊，能够呢那个很快的就有零关税的这样的这个安排，还有包括像这个从日本进口的音箱。第一年我们就能够获得零关税。中日相互开放市场，而大陆与东协、澳洲、纽西兰之间的立即零关税比例也将超过65%，与韩国相互之间立即零关税比例将达到39%和50%。说像中国对东盟的摩托车，电动机，那么这些个变压器。还有一些这个对，比如说对韩国的鹿茸这些产业的出口，都有了新的这个优惠关税安排那么就有了新的这个市场机会。RCEP 启动对大陆外贸注入一股强心针，沿海城市的外贸企业在年底前更掀起了赶工潮。虽然现在已经是晚上11点钟左右，但是在我的身后大家可以看到，部分生产车间仍然是灯火通明，加班加点的生产状态。深圳的外贸园区各大工厂挑灯夜战，不断有货车满载赶赴港口，更有工厂表明订单都已接到了。2022年3月，特别是海外订单，我们应该是翻倍了。春节期间还会有6条线继续生产。眼下之意，外贸企业打算农历春节不休息，继续赶订单，工厂人手严重紧缺。我们的一些办公室的人员，比如说财务啊、销售啊、人事啊，包括一些采购啊，都现在在产线组了一条半的生产线在
在应急。外贸订单回流，企业忙生产，大陆乐观期待 RCEP 生效后将为2022年区域内经贸带来新气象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